今天巴西隊在友誼賽對陣克羅地亞的賽前，主教練安切洛蒂在新聞發布會說，我已經明確了世界杯首戰巴西隊的首發，對最終巴西隊的名單也有清楚規劃，我們正走在正確的道路上，處於合適的階段。顯然我們巴西需要提升，但這是一個過程，需要保持冷靜和從容。巴西队最終大名單的框架將於5月18日公布。对於在世界杯上要做什麼，我們的思路非常清晰，而巴西隊已經做好了準備。巴西最近的2次奪冠，1994年和2002年，靠的都是天賦與防守的完美結合。歷史說得很清楚，巴西要想奪冠必須有天賦，這我們有，同時還要防守出色，沒有其他路可走，只打進攻足球我並不認同。現在關於巴西隊最大的謎題是內馬爾到底有沒有機會。就這件事情上，巴西隊的球迷確實有些分裂。老 K 個人的意見呢，如果內馬爾的狀態身體沒有到100%，寧願不要帶他。但是我希望大家今天靜下心來，花一點點時間看一下內馬爾最近都在做什麼。最近內少所在的桑托斯全隊進入了短暫的休整期，大多數球員選擇陪伴家人或徹底放鬆，但34歲志在世界杯的內馬爾選擇了反假期的路。社交媒體上有一張訓練照，他在私人的家庭訓練室裡赤裸上身，汗水浸濕了地面，眼神裡寫滿了對2026年美加墨世界杯的渴望。本來這幾天寶貴的調整時間，主教練庫卡出於保護的目的，特意讓近期身體負荷較大的內馬爾輪休。不過內馬爾並沒有將輪休當成躺平的借口，他這次沒有出現在海灘或者派對上，而是鑽進了自家非常專業的訓練室進行加練。自從回歸桑托斯隊以來，內馬爾的目標非常明確，將這裡作為重返國家隊的跳板。儘管近期他身體非常疲勞，缺席了部分訓練和友誼賽，但他比任何人都清楚，留給自己的時間已經不多了。從有氧耐力到核心力量，他在休赛日的每一次都在發力，為了那個終極目標，世界杯大名單在增加砝碼。現在整個巴西都在為內馬爾開綠燈，桑托斯俱樂部甚至為他成立了特別行動組，制定專屬的恢復計劃，利用像高壓氧艙等等手段輔助內馬爾的體能儲備。俱樂部高層直言，當初促成內馬爾回歸的重要目標就是幫助他恢復狀態，衝擊世界杯。內馬爾正在用行動回應質疑，他知道只有将身體調整到最佳狀態，才能說服安切洛蒂。朋友們，喜歡的話歡迎您訂閱本頻道，也謝謝您的點讚、評論、熱推和分享。咱們繼續。從目前的備戰節奏看，他正在嚴格執行負荷管理，在俱樂部的賽事中謹慎的出場，將更多精力放在不被鏡頭捕捉到的私下訓練中。現在所有人都知道，對內馬爾來說，美加墨世界杯極有可能是職業生涯的最後一舞。昔日他是天才少年，如今卻是帶傷追夢的老將。他比任何人都珍惜這次機会。這份為了世界杯而拼了的勁兒，正是桑巴軍團在世界杯所需要的東西。從照片上看，內馬爾的體型確實瘦了許多，只希望膝蓋真的能夠承受住。本周日對陣弗拉門戈的比賽，內馬爾希望自己發揮出色，他將這場比賽視為證明自己有能力參加世界杯的機會。而巴西隊主教練安切洛蒂也將密切關注他的表現。所以就老 K 來說，在世界杯前最後的时間，最關心的只有內馬爾。在內馬爾最新的播客上，咱們聽一聽他在個人休息日都在做什麼。內馬爾說，大家好，我又來帶大家一起了解一下我更多的私人生活。今天是我的休息日，家裡一團亂，孩子們到處跑，不過我希望你们能和我一起享受這一切。走吧，一起看看。有個女兒一直是我的夢想，我一直都想當一個女兒的爸爸。後來上帝一下子賜給我3個女兒，所以我真的非常幸福，發自內心的感到無比的快樂。我有3個可愛的小公主，瑪維亞已經會說很多詞了，赫蓮娜也一樣，梅奧則已經開始學會爬。因為我在很年輕的時候就已經有了 David， 所以我幾乎已經忘了照顧嬰兒到底是什麼感覺。我也不知道今天會吃什麼，廚師會告訴我們，我完全不知道，也從來不問。今天的主菜是紅肉、燉土豆、米飯和豆子，全部按照營養師規定的分量。我的是米飯、豆子、一點魚和薯條，這就是我今天要吃的，這是我的飲食計劃。現在我們要快速開個會，和紅牛的表現團隊一起。我現在恢復到什麼階段？讓我感覺最好的比賽是對陣達伽馬的那一場，那場比赛我完全沒有疼痛。在對陣克林迪安的時候，我已經有一點點害怕，特別是大腿後側的肌肉。
對陣巴西國標隊的時候，我已經更放鬆了一點，也更有信心去跑、去衝刺。由於那是一場我們必須贏的比賽，所以之前我幾乎沒有進行正常的場地訓練，我只是在比賽前一天在場上練了一下，然後直接上場比賽。其他的時間我只是在健身房訓練。你也知道，在巴西要一邊做針對性訓練，一邊比賽是非常困難的。我現在在治療我的大腿後側的問題，最近幾天一直感覺有點沉重，所以過來做一下治療。謝天謝地，並沒有真正的受傷，因此問題不算嚴重。紅牛的團隊主動提出來要幫忙，我們也進行了很好的溝通，我把自己的情況都詳細跟他們說明了。去年年底我的半月板受傷，其實是帶傷堅持踢了比賽，我也把手術前後的身體感受以及目前的狀態都告訴了他們，他們會對這些數據進行分析，下周我們再進一步溝通。在對陣巴西國標隊以後，我開始感覺大腿後側有些發沉，隊醫認為最好不要冒險出場，需要先休息一下。我也同意這個決定，因為一旦上場，我就不可能有所保留，總是想拼盡全力。在這種情況下踢球其實很難受，所以我們最終決定不參加那場比賽。雖然這個決定引發了不小的爭議，但事情就是這樣。人們總是會抱怨的，沒有辦法，他們總是會說些什麼的。我從很小的時候就開始努力了，真的非常小。13、14歲的時候，我不會去參加學校的旅行，也不會晚上和朋友去看電影，因為我不能。第二天還有訓練或者比賽，我也會想，哦，該死，朋友們都在玩，而我卻只能在家盯着天花板。但這一切都是有目的的，我明白這一點。雖然會難過，但只要第二天能踢球，我就會很開心。這樣的生活我已經堅持了20多年。當球員的代價很大，真的很難。因為在巴西，外界對你非常苛刻，他們會猛烈批評你，卻不明白你也只是個普通人。這很難，我也非常感恩。但這一切都是我努力換來的，而我也是人，我也有情緒，我也會難受，會痛苦，也會心情不好，會哭，會生氣，也會開心，就像任何人一樣。為什麼我不能做普通的事呢？我不知道你是做什麼工作的，但你休息的時候會做什麼？你會在休息日還去工作嗎？你會嗎？你不會，對吧？看看他們在我家搞的這些，在吸管上插紙傘，如果我發這张照片，大家肯定又會說內馬爾在度假。說真的，我會難過，因為有人不喜歡我。我不能犯錯，不能。但我已經犯過太多錯了。我承認我犯過錯，人就是這樣，要謙虛，要承認錯誤，這是人性的一部分。我34歲了，犯過許多錯，以後還會繼續犯。所以你們可以繼續關注，聽我說真實的話。還有一件事，我以後不會再忍了，你們小心點，我想到什麼我就會說什麼。這幾天我在俱樂部訓練，這裡有一個設備，其他地方沒有。我做的治療叫腹血小板血漿注射，本來計劃4月再做一次，但因為這段休息期提前進行了。由於我沒有被國家隊徵召，有10天的休息時間，所以提前進行了這次治療，這對恢復的幫助很大。雖然會疼但就是這樣。我剛到訓練場，今天早上我很鬱悶，因為治療帶來的疼痛。我試着想訓練，但做不到。我很沮喪，因為我想回到球場。但我知道這是過程的一部分，明天或周五我會再來的。健身房的訓練真的不輕鬆，今天是力量訓練，很枯燥，但必須做。我剛從理療回來，還小睡了一會兒。現在我們要看看巴西對法國的比賽，希望大家發揮好，世界杯快要來了。我夢到巴西會以3-0獲勝，讓我們看看準不準。好了，朋友們，今天就到這裡吧，希望你們喜歡這個系列，接下來還會有許多內容。你們會看到我更多的生活，以及和朋友們在一起瘋狂的日常。就這樣，朋友們，乾杯！有時候很感觸啊。22年諸神黃昏，像內馬爾、格列茲曼、貝爾都是最後一屆世界杯，而阿扎爾在22年已經不行了。現在2026年的世界杯陪伴着我們的竟然是2個更老的 C 羅和梅西。而對內馬爾來說，感覺從離開大巴黎的那一刻已經差不多等於退役了。主要還是身體的問題，現在的內馬爾跟年輕時候比顯得太沉重，特別是去了沙特聯賽那段時間，內馬爾幾乎就踢不了球。可現在這真的是屬於一個人的夢想，或者說是巴西一整個國家的夢想。目前巴西隊拉菲尼亞也受傷了，拉菲尼亞受傷後深受自己情緒的影響，他已經獲准可以留在巴西直到下周。拉菲尼亞在對陣法國的友誼賽中被確診為右大腿股二头肌受傷，預計缺陣5周。
現在他仍然在按照巴塞羅那俱樂部制定的康復方案在進行恢復，同時也在與自己信任的一名理療師一起進行康復訓練。現在由於拉菲尼亞的受傷，從曼聯租借而來的拉什福德反而迎來了機會。拉什福德必須要證明到底值不值得巴薩向曼聯買斷他。目前巴薩隊內的競爭形勢比較有利，跟拉什福德競爭的鋒線球員當下的狀態都不是很理想，費蘭托雷斯包括巴德吉狀態都不好，所以如果沒有意外，主教練弗里克會優先啟用拉什福德出任左邊鋒。巴薩隊內目前赫拉德馬丁接近和巴薩續約到2031年，雙方已經展開談判。身高1.86米，24歲的赫拉德馬丁現在是巴薩後防線最有潛力的新星之一，甚至可以說是西甲最好的左中衛。過去這一個賽季他的進步太誇張，他的判斷、落點、爭1/2球還有選位，關鍵出球能力的進步也很大。現在巴薩後防許多球都不是由庫巴西負責出，而是交給馬丁，就感覺上像是完美的複製了一個年輕版本的伊尼戈。最重要，赫拉德馬丁的長傳又比過去準了不少，而且很果斷。靠着自己的努力，馬丁正在一步一步成為巴薩的主力。唯一的弱點就是速度偏慢，在1對1的对抗處理上並不太強。但現在的赫拉德馬丁完全可以扬長避短，轉型中後衛以後，現在1/2球到了他這裡直接利用爭頂的優勢把球頂走，不給任何多餘的進攻機會，也改掉了過去和庫巴西共有的毛病，就是解圍解不遠。現在赫拉德馬丁的陣地防守能力相當強，期待他可以繼續進步。甚至從某些方面看，巴薩傳出緋聞的巴斯托尼也許還不如馬丁呢。另一方面，巴塞羅那已經向37歲的中鋒萊萬多夫斯基開出了一份為期1年的合同，所以未來幾天對萊萬的未來十分關鍵。這一份新合同年薪將會降低，同時包含基於比賽和進球的獎金條款，但同時還有其他的一些歐洲俱樂部，包括美職聯的俱樂部都有意在今年夏天免簽萊萬。說實話，如果萊萬真的續約，那麼菲蘭托雷斯能不能賣走，用他去置換馬競的阿爾瓦雷斯，那就完美了。好，關於巴薩盯上的國際米蘭中後衛巴斯托尼，據說巴塞羅那已經和巴斯托尼的團隊開始商談合同的細節。巴斯托尼本人對加盟巴薩持開放態度，但巴薩和國米之間還沒有展開正式談判。而國際米蘭有意引進阿森納的卡拉菲奧里，阿森納可能會以5000萬歐元出售。國際米蘭願意鼓勵卡拉菲奧里踢他最舒服的出球中後衛，而不是純粹的左後衛。至於巴薩想引進巴斯托尼，國際米蘭希望得到8000萬歐元，這也讓他們有足夠的資金可以購買卡拉菲奧里。針對這個價格，巴薩無論如何覺得太高了，所以巴薩也將羅馬隊的恩迪卡視為巴斯托尼的備選。羅馬的要價預計超過4500萬歐元。而26歲身高1.92米的恩迪卡，他是科特迪瓦國腳。3年前的23年夏天，他以自由轉會的形式從德甲的法蘭克福轉投羅馬。由於羅馬隊需要平衡俱樂部賬目，所以也願意聽取超過4500萬歐元的報價。好，另一邊讓我們關心一下阿根廷的球員帕尼切尼。在一次阿根廷國家隊的訓練中，帕尼切利的右膝十字韌帶斷裂，參加世界杯的夢想因此破滅。為此，阿根廷主教練斯卡洛尼在新聞發布會上哽咽着說道，他本該獲得出場機會的，他訓練得非常好，我告訴他他將會有其他的機會。隨後主教練就離開了會場。帕尼切利23歲，身高1.90米，效力於法甲的斯特拉斯堡，也屬於切爾西足球集團的潛力球員之一。好，另一方面，曼聯隊的馬奎爾已經和曼聯續約到了2027年，雙方已經達成口頭協議，將在本賽季結束後正式簽字。這個協議還包含了續約條款，俱樂部可以選擇將合同延長到2028年6月。馬奎爾已經33歲，再效力2年或者3年就是35或者36歲。但是身高1.94米的他在曼聯陣中目前地位確實非常穩固，堪稱是後防線上最重要的定海神針。而曼聯隊將森林隊的安德森作為今年夏天引援的头號優先目標，森林隊的態度也很明確，想帶走他，報價得超過1億英鎊。除此之外，曼聯已經和尤文的法國中場圖拉姆進行了初步詢價，凱夫倫图拉姆的身價大約在4000萬歐元左右，這也是今年夏天曼聯中場重建的棋盤上的第2塊中場拼圖。圖拉姆是一個相對務實的選項，他身體強悍，覆蓋面積大，有點像一台既能夠掃蕩又能推進的中場推土機。小圖拉姆25歲，身高1.92米。現在曼聯、阿森納、利物浦和紐卡都在高度關注他。
而尤文图斯如果拿不到歐冠資格，就可能會出售。曼聯正在試探。另外，關於清洗球員方面，曼聯的齊爾克澤和烏加特準備賣出5200萬英鎊，這樣曼聯才不會虧本。這兩位球員他們在24年和曼聯俱樂部簽下了5年合同，現在只履行了2年。可目前在曼聯他們都難以獲得出場機會。在卡里克接手曼聯以來，這兩人的出场順位更是進一步下滑。預計今年夏天他們倆都會為了尋求更多的出場機會而離開。現在来自意大利方面的報道，尤文正在關注烏加特，但是烏加特當年從大巴黎加盟的轉會費是5050萬英鎊，今夏賬目的價值仍然有大約3000萬英鎊。齊爾克澤的轉會費3650萬英鎊，剩餘賬面價值約2190萬英鎊。這就意味着這兩人的出售總價需要高於5190萬英鎊，否則就會被記為虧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替補中鋒齊爾克澤最近倒是對曼聯表示了忠心。他說我覺得世界上沒有任何地方能夠比得上曼聯的主場夢劇場。當曼聯的球迷們在賽前唱 United Road 的時候，你會不禁覺得，就算你正在場上比賽，有時候也會環顧四周，心裡面驚嘆，天哪，我正在老特拉福德踢球呀！這種感覺非常特別，你能真切地感受到这是一種難以言喻的感覺，就是那種縈繞在球場周圍的能量和氣場，融入了這家俱樂部的歷史和那些傳奇的球星。我只能說，我真的很感激能有這樣的機會，在球迷面前踏入球場。這座球場，這些球迷都太不可思議了。我覺得這個世界上真的沒有哪個地方能像這裡一樣。24歲的齊爾克澤對曼聯的感情倒真的是很深，只是他的進球效率確實有些太低。好，今天有個突發消息，加納足球協會官方宣布，主教練阿多將不再擔任球隊主帥。這主要是因為最近的友誼賽加納隊5連敗，近期他們有1-5輸給奧地利，隨後1-2不敵德國，所以這也讓老 K 想到了一個世界杯熱身的關鍵問題。有時候為了球員的信心，大賽之前的熱身最好不要找強隊，比如世界杯在最後的5場熱身賽，如果都踢中下的水平的球队，那麼這會幫助球員建立信心。而這位剛剛下課的加納主教練就是反面的例子。正在訓練，今天是在门興格拉德巴赫跟對方的梯隊來一場較量。那邊綠色的是门興格拉德巴赫的梯隊正在訓練，比賽应该還有15 minutes， 15分鐘就要開始了。今天坐了3個小時的車，不知道狀態怎麼樣。今天是首發主力先上。今天我們來到了1900年誕生的门興格拉德巴赫，到了德國了，跟门興格拉德巴赫的梯隊進行一番較量。旁邊就是他們的 Academy 青訓學院。陽光今天非常好啊。這裡是的第5售票亭。剛才沿途過來看到很多漂亮的德國房子，真的是非常漂亮的民居。這是成立了125周年的意思吧？1900年成立，那麼2025年確實是成立了125周年了。周圍就是一個很閒靜的社區。Academy 學院裡面有孩子在訓練，你聽他們這個聲音呀，特別大，要球的聲音特別大，特別大的聲音。這是一個很好的特點。這裡都是天然草啊。
那不容易，維護起來成本很高。看着看着，我突然發現這是一支日本的青训队伍呀，所有的人都在吼日語。他們把比賽的一半場地拿來做訓練，這樣的就會對抗更激烈。上面也有個 VO 的設備作為錄像。好的，朋友們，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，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。感謝您的訂閱、點讚、評論、熱推和分享，咱們明天再見。